萤火虫。我觉得人的感情有时候就像流沙一样，你越是挣扎越是挣脱不开。以前我总是缠着师父要温暖要依赖，可能对你来讲我就是缠住你的流沙吧。日升月落下，你是不是觉得这些话都不像是我说的？是不是觉得我长大了？教你的话说过天地法则，学会了吗？嗯，雨蔓延成海。哎呀，师父，你说的这些我一个字都不懂，我求求你放过我吧，别再让我学了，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。看多少个春秋，我师父是全天下最厉害的。师父，他总是在我最需要的时候第一个出现。远远的存在，来瞧一瞧，太棒了，全校京城最好看的舞剑表演。明日你可否与我去桃源林一聚？我有一桩心事，我想在那都说给你听。师父刚才的眼神，难道是我的错觉？多少次我之前与你相见，从你一开始出现在我的身边，只是为了见你的身份，拿回主神令。这就是一个骗局。我从来没有喜欢过你，对我没有信任，可是我还叫你一声师父。那这次是真的混沌皆心神境交化，为混沌众神一生凝结，放弃众生之难。不想看到他灰飞烟灭，我来替他。妖想变成人，人想修成仙，可做神仙有什么好？我还是很喜欢你师父，就像你喜欢我一样。只可惜神圣太长，未曾珍惜；苍生太重，没有选择。盼多少次不能见回，你不会死的，我会救你。你不会死的，这个小子竟是为凝聚他的魂魄，就算是天命我也要命。肆意妄为，枉顾天规，必将受到天道的责罚。师父，师父，你醒醒，快醒醒，你听到了没有？多少沿途看过的花败了又开，也许离散伏笔，未来终会流转。泪化作云彩，世间最痛苦的事情莫过于此。雨滴落心海，有缘无分，造化弄人。如果上天可以给我一次再重来的机会，悠然世外，爱已过千年。